大家好，我是威廉，今天教大家如何煎牛排。今天我使用的牛排是这块 F1 国产牛，日本的 F1 国产牛。我觉得日本国产牛很好吃的原因是因为它有日本和牛的油花，又有美国牛肉的香气，是我自己现在最喜欢用的一块肉。你自己看这个油花就知道，它分布的就很均匀。首先呢，我们煎牛肉啊，很简单，撒一点点盐，盐市面上很多，我建议还是都是用海盐啊，风味会比较好。盐我们就均匀的撒在表面上，正反都撒。那刚刚有人问我说啊，有些人为什么是先下盐，有些人是后下盐？我自己喜欢的是盐，就是要煎的时候再下，因为这样子盐它不会抽太多水分在这个牛肉里面，血水不会那么快渗出来，这样煎我觉得是比较漂亮。那还有一点就是我们这个盐现撒了，等一下马上快速去煎。它的表面它会比较脆，香气也比较特别。我们准备一个平底锅，平底锅一定要够厚，去煎这块牛肉，因为它平底锅够平嘛，受热比较均匀，然后一次让它上，不要一直去翻面。大火我们看到大概冒烟啊，大约就是落在180至200度的温度去煎是最好的。后面煎完啊，例如说我煎3分钟，我就休息3分钟，这样子肉状态比较好，我里面的血水就不会渗出这么快。煎牛肉啊，我们先找1个小时，把它从冰箱拿出来，让它接触一点空气，煎起来也会比较嫩，不会说我们就是用大火硬煎它，它这样肉就会看起来比较老。你有没有注意到我现在都没有放油，因为我等一下会想要直接用干锅去煎它，看到没有？它现在是冒烟的哦，所以我们下去牛排一定要有这个声音。有点吱吱作响，我们要确保它的面整个都有封住。我稍微晃一下。我自己喜欢的熟度大概是3至5分熟，因为我今天想要做3分熟，所以我表面啊开始你会觉得它血水会慢慢渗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直接翻面。每一块肉啊，吃的熟度都有点不一样。像菲力我就建议吃3分熟，热眼啊或者是沙朗我就建议吃3到5分熟。牛小排的话，我自己觉得5至7分熟是会比较好咀嚼的。煎牛排啊，一定要静置，我觉得这个动作是非常重要的，尤其是越厚的时候就越要静置，因为让肉里面去做一个循环，所以它肉质就会比较甜一点点。你看这面它也差不多血水慢慢出来了，我们就把它放在盘子上面静置一下，最后再撒一点点盐。那我们大概煎了2分钟嘛，所以我们就静置2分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现在静置了大概是2分钟左右，我们再把锅热一下，稍微让它再回煎一下，让它温度回去一下。因为毕竟和牛啊，它的燃点比较低嘛，温度比较容易是回到比较冷的温度。那我们就可以放在砧板上，稍微就切它。我会先把筋啊、油啊这些先稍微去掉一下 ，OK， 再放在锅子里回煎。铁板烧它也会把筋跟油啊稍微再煎一下，这样子吃起来会比较可口一点。切牛排我们可以斜刀去切，最后配上一些蒜片，一点点盐，撒旁边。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的日本 F1 国产牛。我先偷吃一块咯，就是好吃。我切小块一点吃。我们沾一点海盐，一点蒜片，它的甜分非常高，然后还有一点点淡淡的油香味。这个大概是3分熟，所以你假如说想要再熟一点的话，你就煎久一点点，拉长一点。有些人喜欢吃它表皮再脆一点的话，我们最后起锅呢，可以加一些奶油跟一些香料下去，增加一些丰富度。今天我是比较想要吃它原味的口感，因为国产牛它的甜分啊，跟它的油脂都比一般的牛种还要来得高。我比较喜欢就是吃它原本肉味的感觉。我自己这阵子喜欢吃国产牛胜 A5 和牛，是因为可以切比较厚。那它的肉感也会比较重，油脂的分布也不输 A5 和牛。
简单的蒜啊跟一些盐啊，再这样子稍微煎一下，就可以大快朵颐，真的太好吃了，下次见。